臣。军队终于来到汹涌的黄河了。慢着，黄河，黄河，怎么河水一点都不黄？我们有责任匡正事实，还黄河应有的颜色，把它变成充满恶臭。动手吧。我现在已经变得非常痛。水落石出，慢着，谁是全身腐臭？变得臭不可闻。朋友们，明摆着的事本来用不着我来唠叨，可什么时候见过一块不是岩石的大岩石？